会撑啊，所以到后来会没力气啊。第三，那你会受伤。所以我从来修行，我从来不要人家忍耐啊，我是叫大家怎么样提高能力，加强能力。那么加强了能力以后呢，第一个，你的接受度很高；第二个，你的身心的四大呢是怎么样？是协调的，是均匀的。所以会不会痛？不会痛哦。痛是不正常，不痛才正常。所以呢，我10几20岁的时候，自己呢开始这个盘腿学静坐。然后呢，我那个时候就想说，那个佛陀都这样盘嘛，对不对？那我也要这样盘。我就给他盘双盘，痛到不得了，非常的疼痛，非常疼痛，只能够读秒，1、2、3、4、5，然后放下来，1、2、3、4、5放下来这样。但是呢，那是一种怎么样？心里喜欢一种呢，我想要这样做，就是一种善法的愿力，一种愿一种想要。那接下来怎么样？长期的锻炼，长期的锻炼。那到现在呢，身体呢非常的习惯这样子的姿势。那再来就是说，现在我们会不会疼痛？会不会？久坐的人会不会疼痛？偶尔还是会。我告诉你，在什么样的状况会呢？它疼痛，所有的酸麻热胀痒痛就是什么？就是讯号嘛。什么样的讯号？好，我先举一个你们平常应该有的经验，如果没有的话，回去试看看。怎么回去试呢？你的手先放在热水，当然你们不能放在100度，对不对？100度就要煮熟了你超40、50度，50几度，你感觉怎么样？蛮温暖的，很温暖，很温暖，很温暖，很舒服，对不对？好，等到手都全部都暖了以后你再把它放到什么呢？那个水以冷水，然后加冰块，就是冰水嘛，然后你把它放进去，然后你的心非常的专注去觉知它，你看那是什么感觉？对，所以你们看它其实不就是冷热的变化吗？可是你的心里就会有，你的那个响应就会告诉有刺，有什么哪里。所以我昨天讲的没有错就是4大，就是温度的高低，就是怎么样推动的顺畅与流与这个停滞，就是呢流跟粘着的这个怎么样程度，就是软跟硬的程度。可是，在我们的身体呢，把这个讯号接受过来的时候，在我们心里不是想这些东西我们是慢慢想，哎呦好刺哎呦好痛哎呦压力哎呦有没有？所以我说那个是想出来的。不相信的话，你们回去试看看。乃至于等一下呢，我们中午吃过饭，不是要去洗碗吗？那么水如果比较凉，你的心呢都不要去想别的，你心里呢就想让你的心的觉知呢去感知你身上的触觉。那么以后呢，遇到冷遇到热呢，你的心里不要乱想，你呢就是觉知它。那么响应在运作的时候呢，它就会有刺的、热的、胀的、麻、痒、痛等等的知觉。所以呢，身体的4大不调传到我们的大脑里面，到我们的响应里面，到我们的心所依处的想法，它就乱转，然后弄出各种不同的东西。所以颠倒妄想是这样出来的，它跟实相一点都没有关系。但是现在话说回头，我们的身体接受这些讯息，其实是怎么样？它是自我保护的功能它是为了要自我保护嘛。我跟你们讲我以前禅修盘腿，那么呢麻我是不理它的，麻不理它，到后来怎么样？完全没知觉所以我有一些部位的那个什么神经现在都要慢慢的在恢复所以拜托我没有叫你们忍痛不可以忍痛那是很可怜的事情很费力，然后呢身体也会受伤。但是我叫大家怎么做，你们知道吗？第一个，你以一个你自己觉得最端正、最舒适、最轻松的坐姿做好，这是前提因为你错误的姿势本身就会受伤嘛。那你都用一个受伤的姿势，那你用的时候受了伤，那你能怪谁？就是姿势错误嘛所以姿势也要慢慢锻炼起来让自己习惯锻炼端正的姿势。第二呢，你的心静下来。那身体呢，在没有其他的觉受的时候，你感觉蛮舒服的时候，你就专心好不好？专心安般念，无论是在身体的，还是呢在人中的，你专心的觉知，专心的观察，专心的专注。注意力跑掉了，转回来，跑掉了，转回来。注意每一次转回来都叫做成功，让
到啊，我又成功了，啊，我又成功了。那么呢，把这个成功的数啊一直累积上去呢，你的心就越来越有力量，就越来越娴熟，越来呢越容易怎么样啊专注，而且越来越知道如何专注，那个专注的路是怎么走过来，就这样做好了。但是呢，做久了开始就怎么样，有一些疼痛，有一些酸麻，有一些热胀痒的一些觉受会出现嘛。那其实就是呢，那些地方怎么样啊？四大不调嘛，那不通嘛，还是呢它在冲撞嘛，它就有一个改变的过程嘛，怎么办？啊，我们身体呀，这是怎么样结果？所以你想想看，大家通通坐在这里，一个用功30年的身体，跟一个现在才开始用功的身体，它当然是不一样的嘛。所以呢，刚开始用功的身体，它当然就不舒服嘛。那个不舒服是怎么样？它没有锻炼，而且呢，它整个四大是不平衡的，是不协调的，它本来就会不舒服嘛。这个时候怎么办？啊，第一个观察它，先不要动嘛。为什么观察它？你知道吗？因为第一个，我们身跟心呐，它是互相交感联络的。那么我们过去呢，其实是活在一种怎么样惯性的，受到刺激就反应，受到刺激就反应，受到刺激就反应。我们从来没有安安静静的静下来去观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是只要有不舒服的就怎么样，就立刻的反弹，啊，喜欢的立刻的就往前扑上去，对不对？这个贪跟嗔的那个动力啊，在哪一件事情上看得最清楚？你知道吗？啊，在男女的婚姻，他那个业力现前的。以前有一个女孩子，她讲的真好笑死啊。她说呢，她一直在她20、30岁的时候，她都不想结婚，她根本就不想结婚，她觉得很烦，她都不想结婚啊。她自己过单身很快乐，而且她很有能力，她自己呢就做事业嘛，啊也很有成就，她也不想结婚。可是呢，就比如说哪一年啊，那么呢那他家人当然也都很着急的哈，就说希望他能够结婚这样，那么就安排相亲。那呢被家人3说4说呢，偶尔呢也就是怎么样啊去应付这样啊。但是他心里是很笃定的。后来有一次呢，他家人呢他朋友啊兄弟姐妹又跟他介绍，然后他讲好随便来应付一下你们，他就去看。那去看以后，他也没有什么感觉，对那个男生也没有什么特别感觉，可是家人都很喜欢，而那个男生也不错，他就互相凑合，可是第2次、第3次以后，他心里突然一个念头说，好吧，那不然就结婚吧，不然就结婚吧那么就在2、3个月的时间呢，家人也撮合，然后他自己也觉得也可以然后怎么样？就赶快办订婚那么办结婚。那么就在要结婚的前1、2、3天了，他突然有点像醒过来一样，说：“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可是呢，什么都说好了，那不然怎么办？什么都说好了后来他就结婚了，这样。那结婚后来也不错，但是他就想到说，他就是好像那一段时间怎么样就是有一种力量拉着他这样子，所以那是业力但是那个还是好的力量那有一些所以我有一些会去那我以前是看过一篇文章，那是美国的一个有一个女孩子也是她是一个音乐家那么呢在演奏的场合就是都在演奏的场合，就是认识一个男孩子，那么那个男孩子是作曲家看起来蛮潇洒，蛮这个蛮好的这样，然后那个男的就追求她，那个女的也觉得不错可是怎么样他有一次呢，又是呢，他们同台嘛那么就是在演出就是演唱会什么之类的。那个女的好像她不知道是弹钢琴还是弹不知道是什么乐器，那个男的是作曲那么那场演奏会下来呢，那个时候他们2个已经是男女朋友了那么呢就一起回家的时候，那个男的就打他们那个时候还没有结婚，就打他，就问他说，刚刚在演奏的时候，为什么呢？那个小提琴手一直看着你，为什么他的眼神那么奇怪这样？那女的说，那关我什么事他爱怎么看我怎么知道？我管他呢。不行就打他那你想想看，在婚前就已经打人的那这种人能不能嫁？不能嫁绝对不能。可是你知道那个女孩子怎么想？她说，她好可怜我要改变她。
听懂不懂？这个是真人真事哦。他说我要改变他。那么所以呢，在他们还没有结婚之前呢，其实那个男的就疑心病很重，然后常常打他。可他那个时候觉得说，而且后来就去那个什么，就去医院，他就带他医院看诊，就精神上其实是一个问题。可是他还想嫁给他，还想改变他。后来嫁给他以后，越来越严重，越来越严重，后来要杀他，要杀那个女的。后来呢，终于太严重了，也是打到遍体鳞伤这样。后来他终于有一次逃出来，都是结婚的以后逃出来。逃出来呢，无论回娘家了，无论到朋友家了，那个男的就一直跟，打电话给他，然后呢打电话给他的那个亲朋好友找得到他，都跟他讲放话说，我就是要把他杀死。乃至甚至有一次呢，那因为国外的房子嘛比如说就是有停电啊什么之类的，那个男的就在屋子里，那已经是他前夫了嘛就在那个门外的那个树下站着等他，然后就放话说把他杀掉，要把他分尸。要把他肠子什么的都要挂在树上这样。他终于怎么样？也害怕，非常害怕就报警。报警以后，警察出来处理，就把他驱离掉然后怎么样？从此他就隐姓埋名，他不敢再让他先生知道他的前夫让他知道在哪里。经过20多年的时间，因为他先一直说要杀他，而且他真的是有暴力倾向，他就不敢见面。等到20多年以后，他都隐姓埋名那他本来是个音乐家反正前途都毁了，都什么事都不能做了，对不对？后来20多年后，有一天他突然心血来潮，他想说，那这个人到底在哪里？不然以前怕都怕死了20多年后想说，这个人到底在哪里？后来呢，就透过一些这个管道找到原来呢他的前夫怎么样？去年已经肺癌过世，看到没有？所以他才心放下来。然后开始怎么样？把他的真实姓名再公开，然后才开始重新过生活。20多年。那我现在讲这个跟我们的身体有什么关系？那就是呢，我们的身是直接跟我们最接近的什么的一个感知的对象，而这个感知的对象是我们从过去到现在怎么累积的，它是一个力量。它是一个强大的力量，那怎么办？怎么办？第一个，你观察它。在禅坐的时候，因为禅坐是一个练习，是一个修行，就是怎么样呢？把外缘都把你们去除了，对不对？你看煮饭也不用你们煮是不是？什么都不用你们做就叫你们怎么样？没事，然后在这边静静的做，你那个都做不了，没劲对不对？什么事都不用做。只是静静的在那边做，你有没有感觉你们怎么样？心不能安很难受，很不舒服。所以呢，这样子的身心的不安的状况，就是透过禅修的课程跟环境呢，把这个烦恼的力量怎么样让它显现出来。那显现出来以后，第一个是怎么样？观察它。所以我讲到的那个例子无论是前面的那个当然是比较喜剧的他就有点昏了头乃至于到后来呢美国的这个真人真事的这个呢他那个时候呢跟那个男的接触，他如果静静的看着他，这个人这么有暴力倾向，你真的能改变他吗？如果不能，你真的半夜就要跑了，你怎么还可以这样傻傻的跟他结婚？可是我告诉你们我们人出家众免疫在家众你们在男女在追求对象的时候，其实不是以智慧美，是以什么？是以贪嗔痴美。都看哪一个男的比较喜欢，看哪一个女的比较喜欢。那喜欢什么？那就是你们的那个什么残缺互相互补还是互相增强，就是这样而已。所以你们真正能够睁大眼睛，能够看到一个人真正的好，还是真正的不好吗？看不到。所以为什么在静坐中遇到任何的困难，你不要马上就怎么样不是把它推开就把它抓进来。什么时候把它推开？痛就推，痛就动来动去，动来动去，动来动去。那什么时候呢会有好的境界出现呢？就是慢慢你的定力加深。所以初学者面对的是痛苦，然后怎么样久学者面对的是什么？面对的是快乐。痛苦呢怎么样训练降伏嗔心，快乐怎么样？训练降伏贪心。它都是要降伏的对象不是痛苦就躲，然后怎么样快乐呢就一直跑过
初学嘛，好像呢都是一些比较这个艰涩的、不舒服的经验，对不对？那么等到呢，我们开始就是一直禅修，一直用功，到了接下来就怎么样？你们就要面对怎么样？面对快乐的诱惑了。现在是面对痛苦的煎熬，对不对？接下来就要面对痛苦的那个什么快乐的诱惑。所以很多同学呢，有时候跟我小三，他跟我报告，我说很好，然后接下来你要怎么做？可他的心动不了，为什么动不了？因为那种境界很舒服，他就静静。我说不行啊，你要开始关啊。他说可是这样很舒服。我说我知道啊，可是你要关啊，那怎么搞？他会贪着所以你们现在面对嗔，接下来面对贪，那都是功课啊，不是吗？所以第一个观察他，全心全意的投入观察他第一个动作，以你们禅修来讲是不要理他，看懂没有？你不要理他你专心的做自己该做的功课。如果他不是干扰你，你就不要理他。等到呢，你感觉真的很不舒服，你也先不要移动，不要用自己的这个反射的动作呢开始去排斥，你静静的观察他。那观察的时候，第一个觉知到身受，然后你去观察他，你就会发现他一直在变化，部位在变化，强度在变化，内容在变化，有没有？你们应该有这样的经验有没有变化？各种变化，对不对？接下来呢，你也可以回过头来再观你的心。你的心呢，面对这些觉受的时候呢，你的心念也在起变化，你有各种的想法，有没有？你会想什么？时间到了没有？还剩下多久？我的腿会不会断掉？我想他要这样，你就这样慢慢想，有没有？那所以这里也在变化，然后你的心也在变化，有没有？那你的心的变化呢，是因为你的身体的变化所产生的，然后呢，你的心的变化呢，又会回过头来呢，让你的身体怎么样产生变化？所以你不要以为越做越痛是你的心越纠结，所以它越痛。所以有很多同学呢，如果按照我的方法，第一个，有时候不理他，困难就去掉，因为你越专心，我不是讲过吗？麻风感那个什么得这个麻风杆菌的那个什么病人，他是怎么样？神经没知觉嘛，不是吗？所以你的心专注在安波念，不专注其他的时候，就是你把你的那个感知，把你的感觉的力量怎么样，抓回到你投入的对象，不去理那个你不应该理的对象。他那就像打麻药一样。所以为什么禅修怎么样？有时候疼痛他不知道，他完全不知道不应该说疼痛不知道，就说他不会有疼痛的那些觉受，而只有四大的那个什么比如说热一点、冷一点、硬一点、软一点就是这些觉受那么有很多同学呢，他透过再更专心的投入，他跟那个觉受呢就解离，没有。那么如果这个人还不行，那就怎么样？全心全意的转过去观察他。观察他的时候呢，你会感觉怎么样？觉受在变化，专心的观察他看你觉得哪个地方痛肩膀痛、腰痛还是腿痛，哪一个部位？你静静的观察。你的心里不是要想忍耐，要等等。忍耐就是承认它很痛，然后呢，你用一种很强烈的心呢去抗拒它，然后咬牙切齿这样，然后面部的肌肉扭曲这样，然后等时间到以后瘫下来，很累，不是这样，绝对不要这样没有那么辛苦，你就是静静的去观察它然后你就问自己说，到底会怎么样呢？到底是不是像自己所想的那样呢？观察它。很多同学在第二个阶段你就经验到怎么样？一观察它以后没有了，好，回到安波念，那真的再没办法，那怎么样？调息，遇的是怎么样？调息它就是调前跟后，整个转一圈，转个3次、6次。有很多同学在这个阶段呢就经验到怎么样？小三的时候也来报告说，师父，感觉还不舒服的那个觉受很强烈的。这么一调息以后又没有了呢。我说对呀，你就是把那个什么，你身体的四大调一调，转一转，它就是怎么样？就像一个容器里面，对不对？这边浓稠有没有？我们一般都是沉淀就下面浓稠，上面轻对不对？那么呢，你去怎么样用这个念力从脐下4寸脐下4个手指，感觉温热，慢慢的推，慢慢的移，慢慢的推，慢慢的移配合呼吸，转个2、3圈。那就像什么呢？那个原理很简单你根本不用去想气功的原理，那气功反而很复杂。比如像怎么样我们的身体就是一个容器，
下面稠上面轻，对不对？你用你的念力呢，就像拿一根那个汤匙搅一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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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就通了啦，它就松了啦。这样是不是不神秘？一点都不神秘哦，啊，一点都不神秘。哎，很多同学说，哎，很舒服嘞。好，继续静坐，好不好？啊，好。那如果这3个步骤都没下来，那再怎么样？再告诉自己说，啊，无论如何我也努力过了。啊，你一定要努力过哦。你对所有的困境，你一定要努力过哦。你不可以不努力就怎么样？啊，就逃跑哦。啊，不可以不努力就怎么样？就幻想哦。那就告诉自己说，我已经经过3次的努力了，啊，慢慢来，慢慢来，好，那就怎样？啊，不要睁开眼睛，动作不要太大，稍微的移动一下，哎，又可以继续静坐，对不对？整个过程有没有叫你们忍耐？没有，要你们保持平稳专注的心，啊，用智慧呢去观察它，啊，用禅定的力呢去怎么样？好，平稳自己的心情，这样可以吗？好，那么这个是在禅堂中，我们以为是怎么样？我们的禅修呢，跟什么？跟我们的所缘在对抗。可是它不单纯是这样哦，我们在日常生活中都是如此哦。我不是跟你们讲吗？所谓的嗔是什么？就是推开境界嘛。贪是什么？把境界抓过来嘛。一个是抓过来的力量，一个是推开的力量嘛。这2个力量都不是好力量啊。好，那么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有没有这种情形？有。碰到喜欢的人怎么样？心就投过去，觉得很好，他讲什么话都觉得可以，有没有？那么呢，面对那个什么远远走过来一个你讨厌的人，有没有？你的心就开始这样，有没有？你可以感觉啊，你自己禅修过后，你就可以感觉自己的心念啊，那个对境界是怎么样？一个就是推，一个就是抓，一个就是推，一个就是抓，对不对？就是贪跟嗔嘛。那痴是什么？就是看不清楚，一个看不清楚，所以那个不应该抓的你不应该抓过来啊，那不应该推开的你不应该把它推出去啊，看不清楚，什么都看不见，愚痴嘛，看不见，所以愚痴是最严重的病。但是呢，我们现在最能够感觉到的是什么？是贪跟嗔啊，就是一个抓进来，一个推出去。日常生活中都做这些动作，明明知道这个东西呢吃多了不好，还怎么样，一直吃。明明知道怎么样，这个东西对自己呢身体健康，可是怎么样，就感觉不习惯，那么所以就感觉怎么样？不知道为什么呢？这个怎么样？好吃的都不健康，健康的都不好吃。有人说这个健康食品都不好吃，可是好吃的都告诉我不健康，为什么你们知道吗？那是因为身体已经习惯了嘛，已经习惯那些不好的东西，它只是做久了就习惯了，它就越喜欢越喜欢越喜欢那些东西，贪嘛。所以你平常把在禅堂中学到的这个能力怎么样，拿回去用。碰到任何的人事物，他心里呢就是升起怎么样？那个推的力量出现。第一个动作怎么样？不理他，不是不理那个对象，是不理你这样子的心念。你该跟人家打招呼还是要跟人家打招呼，是不是？该做什么你才要做什么。不要有时候你在做什么事情，然后怎么样？一些讯息，一些什么不好东西讯息过来，你就这样手忙脚乱，手忙脚乱。再来怎么样呢？观察自己的心念，那个已经跟对象无关了，你的心念就升起种种的念头。所以为什么呢？佛法中说怎么样？心是妄想，心是幻影。人与人之间相处，一次接触就是一次的印象，但是很麻烦的就是，有了印象以后，下一次再接触，你的心，我们的心念呢，向来有一个习惯，这个是很不好的习惯，就是怎么样？没有放下自己的成见跟过去的一些怎么样，既有的惯性的想法，直接单纯的去面对那个境界。我们很少这样，我们都怎么样呢？立刻，那个像才一个影像升起才像一个影子而已哦。你所有过去的经验呢，就抓起来面对那个境界，然后你就开始做出怎么样更剧烈的反应，不是吗？你们自己反省一下你们自己，你们去想，你很不喜欢的人，你去想，因为不喜欢的人比较有这样的反应，比较能够这样反省，因为喜欢的人你就心就怎么样，就过去抓了。
啊，无论你的家人，无论你的什么，他再怎么样，你都觉得没有缺点，对不对？啊，再怎么样看你都顺，对不对？所以对嗔恼的人很容易，你很容易觉知。当他的影子才出现哦，你的眼角瞄到他的影子，啊，你就自己想，接下来就是你自己自由发挥跟创作，有没有？有没有自由发挥跟创作？可是你如果把这些成见放下，你就他远远过来，你的心呢就怎么样转过去，你的眼睛带着你的心转过去观察他，对不对？看到他，如果表情不是很高兴，那你就这样子想他跟我一样，对不对？他过去跟我有不好的印象，所以他见到我心里升起恶念，我见到他心里升起恶念。那么呢，恶念的心呢，表现在面相就是恶相，就是不好，对不对？可是他没修行，我有修行，所以有修行的人要比没修行的人怎么样？他更有能力去转这个境界，对不对？所以他不像你要笑，不然怎么样？不然怎么样？两个都僵着，那僵着就接下来就增强。你要做出你应该做的，如理如分如常，你应该做的动作。那么当你这样一做以后呢，其实人的心是感知的，他就会不好意思，他就会笑他也就问候你，对不对？所以你们就互相跨出了一步怎么样？互相排斥，互相推开的，的这个恶的业缘呢，已经开始转变了，那可以吗？更何况有时候是怎么样人家见到你就笑，但是呢，看到你怎么样不好的表情，人家立刻也是怎么样回应你不好的表情给你看。所以你所看到的不好，就像一面镜子，你所看到的不好就是在照自己，这样很好，好吧？你们就这样子想，看到所有的不好，就像一面镜子，就是自己不好，因为自己看不到自己，所以从看到别人就看到自己。所以如果你们说师父为什么大家都对我不好，有时候我心里都想说，你这个人可能不太好，我真的会这样想。我真的会这样想，你这个人可能不太好，不然你的心不会把所有的人都诠释成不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不然你不会招感不到好。我曾经看过有些人是怎么样，旁边人并不一定对他很好，可他们的心多慈悲多欢喜，都见到人的好，知道不知道？讲都讲人的好，真的不好也给他讲到好，真的不好也给他想到好，也给他做到好。到后来他就是一个怎么样，充满慈悲跟接纳包容的心，慢慢的大家的心就随着他而转，知道不知道？我也曾经碰过有个人那个他太太跟我讲，他说师父我拿我的先生的命去算命的都说他怎么样，一生犯小人，说他一生犯小人，怎么那么多小人？那个时候我刚跟他们那对夫妻认识，我说都犯小人，我也不注意。后来慢慢的越跟那我主要是这个呢，不是跟他们认识，我主要不是跟他们相处，是跟他们家人那是他们的亲戚这样认识。后来越来越感觉怎么样呢？那个人是这样他刚开始跟人家认识的时候呢，都是第一次印象美好愉快。可是呢，他就有一种怎么样，老是要管别人，老是要占人家便宜的心，这样的。那么呢，朋友也好，亲戚也好，怎么样相处到后来，所有人都变冤家，都变仇人。所以呢，在生意上在所有的事情上，大家都很帮他。所以后来我静静的观察我才得出一个结论：贵人跟小人都是自己结出来的缘分，都是自己结出来的。知道吗？所以如果你们自己一生老是常犯小人，那就知道了那个缘你已经是怎么样？用贪嗔，那当然是愚痴嘛，愚痴带着走，贪跟嗔呢，把那个整个的情境弄得很糟，它才会变成这样子。那接下来怎么办？哎呀，我们有修行就有办法啦。我们知道心的力量是很强大，我们要带着自己的心走向好地方。所以日常生活中怎么样？第一个，该做什么就做什么，见到人你该打招呼该你做的一样都不要少，不要因为那个人你不喜欢，不要因为那个人呢好像真的不是个好人，你做你该做，那知道吗？我举我的例子比如说呢，我在大学教书，我也曾经碰过呢非常恶劣的学生。那么那个学生的恶劣呢，他刚开始呢就是上课态度不好还有呢，比如说我规定一次作业，比如说写3000字，他就一直在跟我理论，你知道吗？他说师父3000字太少太多啦，怎么样我这样我那样他
师没有经验呐。我就说我教书好多年了哈，那么呢，这样子的作业的字数啊，跟这样子的这个内容，是很适合你们这个年纪的大学生写啊。不会啊，我开展耐着性子。他就一次一次来理论，那么态度也很不好。那我心里静在想说，奇怪了，我怎么会碰到这样子的这个因缘呢？后来呢，在一些无意中一些老师也在反映说，这个学生很难带，很难教，对大家都恶意。我想说，那他就不是只是单纯对我而已啊。接下来还怎么样啊？还写信呢，这个怎么样？这个检举什么？这个怎么样？教室啦，寝室啦，等等，还告到校长了，还要检举校长什么？反正就是这个学生应该在学校里面就真的很麻烦后来呢，他一次也是，所以呢，他一次一次来烦以后呢，我只要每次见到他站起来，然后往我这个方向走过来，其实我心里是有怒意的，我心里是有些怒意，我自己知道，那个怒就是什么？我想把它排开。我心想说，你这么啰嗦，你来干，你不要再来找我这样子，对不对？可是我就问我自己，我应该怎么样？我继续表情保持正常，对不对？姿势继续表现出你做一个老师应该做，对不对？不然怎么样？你要跟他生气的你看到狗咬你，你要去咬狗吗？你把狗抓过来咬一口吗？它就是狗嘛，你跟它计较什么？我不是说那个学生是狗，我是这样比喻的。那他又走过来。安静，叫谁安静，镇定一点，因为我们有禅修嘛，对不对？你要尽要觉知啊。还有跟我啰这个字啊，是什么这样作业什么，我就说随便你，你爱写多少写多少。他给我这么讲，他愣住了这样，因为我不告诉他说你写少可以，我只是说随便你爱怎么写怎么写，我没有告诉他说写少还是可以得分嘛。何不是讲随便你怎么写，然后就静静的就走，等到学期末，那么反正到处投诉了，对我也投诉了，等到期末要打分数的时候，分数是老师打，我问你我怎么打这个分数？我就告诉我自己，不因为他的恶，我用我的职权来怎么样来报复他、惩罚他，这是我应该做的，这样懂不懂？他是小人，我不能不是君子